南流洞水难流，10年9人死里头。这是当地村民对南流洞的贴切描述。每年夏天，南流洞的水流特别凶猛，当地村民对这个吞噬滚滚洪流的洞穴历历危惧。它的内部到底有多恐怖？今天我们团队4人将深入探索，揭开它困惑村民100年之谜团。哇，下面好深水啊！好深的水啊，一个大深潭。南流洞位于湖北长阳县都镇湾镇，是2股水流汇聚充实形成的超大地下溶洞。洞口的2块千年一稳的岩石，是几年前救援队打捞被水流吞噬的村民无意中发现，爆红户外圈。每年在这里打卡的户外探险人不计其数。然而，其内部状况没有影像资料可查。历经7级阶梯式200米左右的升降，深入这处鲜为人知的洞穴内部，我们能探明此洞，全身而退摸。我是寻途户外袍哥，感谢你们对我的视频支持点赞。前面就是南流洞的洞口，今天我们4个人，户外小北，这个是胖头阿志，这个是杨的向阳，我还没阳，你不要担心。这个就是糟老头子的我，看，这里是一个水潭，当地村民在这里抽水，抽饮用水。要绕过这个水潭，前面才是真正的南流洞的洞口。好爬！这是一个过大坳的线路，要淌过底下这条河，才让对面进入竖井。这个口是我们来时路，这边是一条很大的河道，一股水流汇聚过来。在这边呢也有一个水道，也就是说这个南流洞是两股水呈个 V 字形流过来的。因为这个水潭是当地老百姓的饮用水源，所以我们在那个位置做了一个大坳，从这边下来。这里是一个水道，下面也是一个水潭，看到没？这里下去高度可能在30米左右。前面呢就是南流洞的真正的竖井。人从那去就是没想起来给他干个活口。南流洞啊，这个洞口还是相当漂亮的。前面一个瀑布，我们从那个岩壁上打了一个横切下来。这底下就是一潭水，一个很深的潭。这个地方有个缺口，也是被水流溶穿的。底下一个很大的洞，被当地人誉为1000年之吻。其实吧，它就是一个整块岩壁被水切开的一个缺口。我们还要顺着这个岩壁一路打点，到底下那个南流洞的洞口。这个上面就是1000年一吻那个大洞，看到没？这水流一直从这里下来，这边下去呢也是一个差不多10多米高的平台。现在站到了这个1000年一吻之上，看一下前面那个断崖有多高。哇，下面好深水啊！好深的水啊，一个大深潭。这就是让本地人闻风丧胆的南流洞啊！到目前为止，我们还没看见让我们闻风丧胆的地方。但是从这个坑口看起来相当的壮观。这一路下去都是阶梯式的升降，不知道前面是什么情况啊？从地上的鹅卵石就能判别出，下来的时候这个水道有很大的水流。这一段又是一个差不多20多米的升降。现在基本上我们已经到了那个南流洞的中心部位了，这边下去好像是一个竖井。注意啊，绳子不够长，接了个扁带啊。这一大块石头像不像个乌龟在里面？龟头、大龟壳。嘿，从那边过来以后啊，这边又是一个差不多30米的升降，看到没？底下是个大沙滩。哇呀，真的很壮观。这上面很高，这个洞墙，这边更大了。这边洞墙，人在这个岩壁上，你看就像一个蚂蚁一样。下来以后啊，这个水就从这里消失掉了，底下全是被水流带进来的鹅卵石，整片地区都是一个大的沙滩。看看这个穹顶有多高，垂直距离可能有200多米啊，很高的一个洞厅了，太大了这里。
这就是一个回水湾，这边是没有洞道的，也就是说水流从这里绕了一个弯，完了向这边洞道流过去了。哇塞，太高了！这个主洞道里面也是遍地都是鹅卵石和碎石，相当难走啊。这边空间一如既往的大。这里面的路太难走了，都是在这个大石头缝里面寻找路走，超大的石头，铲车的轮胎吧。这里还有个球，哦哟，这里有好多木头啊！像这种河道啊，因为夏天的时候发大水，有很大的水流冲下来，还在继续发育，可能几万年以后啊，这一洞庭更大。我们是从这个方向过来的，这底下又是一个回水湾。向阳，向阳走的底下，看那边也是个回水湾，好像有洞道。这个河道沿着这边一路往下，但是这个洞道真的是太大了，看在顶上有个圆锅，哇塞！看看前面有没有洞，有洞的话应该是通的。这是唯一一块钟乳石，还是漂亮的哈，山泉水。这空间太大了，这前面有很大的浮流层，这个很奇特啊，一直都是在这个石头缝里面穿行，前面有很大的水流层，估计是一条很大的暗河。这个木头好大，直径可能在80公分啊，超大的石头，这一步下不去了。看这底下壮不壮观？这块很平坦，前面还是超大的空间。慢点啊，相互帮助，切个高马，切个高马。切个高。你往后倒，往后倒。蹲下来吧，蹲下来，伙计。你蹲下来，哎。这个地下好舒服啊，光溜溜的。哇塞，前面洞乡还是一如既往的大，好大的水流声啊！看这上面那个天锅。一块大的钟乳石瀑布，前面有什么人？前面看到过啊？小北，太大了，大得不得了啊！东南流，10年9人10里头。从最后一个存降点到我现在所处的位置，总共距离大概在3公里左右，一路上都是比较高大的洞道。这个高度大概在80米到100米，宽度在50米到60米之间。在我的右前方，这个高大的洞道就没有了，
就变成一个比较小的洞道，一条地下河从上往下贯穿而出。现在这个季节探索地下河是最好的季节，它不会发大水，所以我们继续沿着地下河往下探索，看这个地下河到底通向哪里。前面那个位置就是洞道变小的一条地下暗河，从上往下横穿整个高大洞庭，形成一个 T 字形。这边是我们来的方向。这里面好多的蛙呀，蛙，好多，看到没？这里也有一个。有啊。抓一个起来看一下。丝蛙。丝蛙吗？这个是？这个是就是我们这说的邦邦，这应该是一个族群。哦，这应该是。好坑啊！只能忍着。你看这条，这条好大。这条太大，我刚才做了一条。挺巴掌，好大，还有味道。有味道，你闻一下，闻一下。有毒，这个东西有毒。看这个，臭得很，臭得很。好，可以啊，放那吧。好，这一排10几个青蛙。沿着地下河，我们穿行大约2公里。随着地势的平坦，汹涌的湖流塞满了整个洞道。要继续探索，必须动起来，穿过这片湖流。洞潜是所有户外探险最为极限的一项运动，已经超出我们技能的范畴之外，只能终止此次南流洞的探险活动。这期视频就拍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支持。